刚能下地，就不消停。如果你真的遇到什么为难事，请务必告知我。好好的一束梅花，真是焚琴煮鹤。你是不是想告诉我，其实你真的挺厉害的？本来就是。告诉你，你就能帮我解决吗？当然。我之前还欠你一个愿望。那你就把欠药师谷的钱先还了吧。先换一个。把那血药给我，我看他还值几个钱。再换一个。你如此讨价还价，全无诚意。分明是你故意说一些我做不到的，但我诚心想为你做些什么。那你说，怎么个诚心法？药师谷虽不涉江湖事，但到底与江湖人来往。这些年谷中树有危机，而谷中的侍女武功低微，总需要一个看门护院的。以后谷中的安全就交给我吧。还有像谷中砍柴搬药修屋这些重活累活，通通交给我。他将未来安排得如此妥当，可等他知道药方的真相，还会如此吗？纵使他不怪我，但我如何能无愧处置啊？哎，怎么不说话？还笑？你笑什么呀？我认真的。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打算在这药师谷白吃白喝？笑话！我堂堂中原第一剑客，放着那顶剑阁阁主之位不做，跑来这当个打杂的，你还不情愿了？我一直有种感受，半年时间我奔波在外，时常在一个陌生之地醒来，恍惚间总有那么一瞬间，不知自己身在何处，该去向何方。抬头望着这片星空，发现除却星月，在这片土地之上，只有我孤身一人。周围冷得可怕，静得吓人。但此刻，此刻如何？此刻有温酒，有花，有雪，有你。后悔什么？为了墨儿寻药，四处奔波，舍生忘死。看乾坤，家或真，穷守候着墨儿生的希望。你可曾后悔？用纯真的赤诚，多少种情。那你呢？
一直守候着，期待着雪花是否能够醒来。你可曾后悔？不会。守在每个夜深为你长着灯，献出漫长余生，又怎会脱身？爱似雪落无声，有些倦失魂偷生。霍然吧，守在相距里分，你个大傻瓜，大傻瓜，大傻瓜，大傻瓜。为何骂我是大傻瓜？咱们也算是风雪同路了吧。再说了，也是你一次一次把我救回来，要说你也是大傻瓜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什么？对不起。你这个女人一点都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，这么冷的天趴着也能睡着。跋涉过了万水千山，又何惧命运的霜寒，若长夜几山，我便为灯盏照破一生黯淡。是因是果，是劫是缘，是宿命纠缠，前尘如幻，此生不堪，不该依然。红绸几盏，雪落几晚，前尘往事岁月色阑珊。好久没有感受过这般的安宁了。明月年年升起，雪花年年飘落，可我居然从未留意过这宁静的药师谷，这个庭院，白梅树下，仿佛是我八年来不停止的奔波和搏杀里唯一可以停留的归处。道别在最初的荒，送你回去。